1985年3月19，苏海帮的精神领袖蔡霸子蔡冠伦伫台北因为疫情专案和警方抓去。中山分局警员昨天晚上获悉，一直未被警方逮捕的四海帮老大蔡冠伦，在台北市通化街出现后，立即派出20多名全副武装的警员前往拘捕。有违反票据、杀人未遂、伤害甲杀人等等前科，因为捌牵涉到警员依类里面命案，所以真有名。2004年3月19，总统大选期间，当时竞选连任总统陈水扁加副总统李秀莲正在台南市拜票时，民众正热情，气氛真热烈。在放炮声中，嫌犯向车队开2枪，造成陈水扁腹部受伤，李秀莲脚头受枪，两人马上被送到基美病院，加在伤势拢无啥要紧。事件发生伫选举前的刺激事件，互全台湾的人着惊。事后嫌犯陈义勇自杀身亡，真相煞无人知。